嗓子不舒服，感觉干干的、痒痒的，或者像有东西堵着，经常清嗓子也没看出啥问题，可能是慢性咽炎。这个病的原因挺多的，像空气干燥、吸烟、喝酒、嗓子用多了，这些都有关系。从发病机制看，慢性咽炎的发生与多种因素有关。一方面，长期受到外界刺激，如粉尘、烟酒、辛辣食物、空气干燥和污染，会导致咽喉黏膜反复受损，局部防御功能下降。另一方面，身体免疫力低下，内分泌紊乱，胃食管反流，鼻腔疾病如鼻炎、鼻窦炎也会间接影响咽喉健康。引起慢性咽炎的原因有很多，常见的包括长期吸烟、饮酒、饮食辛辣油腻、作息不规律、过度用嗓、环境污染、情绪紧张，以及患有胃食管反流、过敏性鼻炎等基础疾病。此外，随着年龄增长，唾液腺分泌减少，咽喉黏膜的自我修复能力也会下降。中老年人更易出现慢性咽炎症状。慢性咽炎的症状典型的是咽干、痒、异物感、声音嘶哑和反复清嗓，可能伴有轻微疼痛，尤其是在说话多、疲劳、情绪波动或天气干燥时明显。休息后可略有缓解，部分人还会感觉喉咙里有痰，难以咳出或咽下，十分难受。如果长期忽视不治慢性咽炎可能会引发一系列并发症，例如由于咽部黏膜长期处于慢性炎症状态，局部抵抗力下降，容易发生急性咽炎、扁桃体炎、喉炎等。对于长期声音嘶哑的人来说，还可能出现声带小结、息肉等问题，所以一定要及时去看医生。诊断慢性咽炎主要依靠医生的临床经验和专科检查，医生可能会通过喉镜观察患者的咽部情况，查看是否有黏膜充血、肿胀、滤泡增生、分泌物附着等表现，必要时还会结合胃镜检查，排除胃食管反流，或者进行过敏原检测，判断是否存在过敏因素。如果确诊，医生还会根据病情的不同，选择不同的治疗方案。药物治疗方案包括使用含漱液清洁口腔和咽部，减轻症状。在医生的辩证下，含服喉片如点喉片、西瓜霜润喉片等缓解不适。在医生指导下，可能还会使用抗生素或类固醇喷雾剂来控制炎症。对于合并胃食管反流的患者，一般使用抑制胃酸分泌的药物。如果是过敏体质引起的，可以适当使用抗过敏药物。手术并不是慢性咽炎的主要治疗手段，但在某些特定情况下，如存在严重咽后壁滤泡增生、咽部结构异常或伴随其他病变时，医生可能会考虑进行激光或低温等离子消融治疗。治疗期间，患者要避免吸烟和饮酒，减少对咽喉的刺激，饮食宜清淡，多吃水果蔬菜，避免辛辣油腻食物，适当增加室内湿度，使用加湿器有助于缓解咽部干燥，定期用淡盐水漱口，保持咽部清洁，避免过度用嗓，尽量少说话或轻声细语，规律作息，保证充足睡眠，增强身体免疫力，预防复发。对于普通人预防慢性咽炎，除了养成定时喝温水、合理用嗓，保持心情舒畅，注意口腔清洁外，还应注意日常环境的保护，比如避免长时间待在空气污染或粉尘较多的环境中，必要时佩戴口罩，减少长时间使用空调带来的咽部干燥，可配合加湿器调节室内的湿度，同时适当锻炼身体，增强免疫力，如坚持每天散步、练习深呼吸等，有助于提升呼吸道抵抗力，降低慢性咽炎的发生风险。